花朵因阳光而绽放，孩子因关爱而茁壮。为了帮助更多困境儿童，在中华儿思会12周年生日之际，哇唧唧哇携手中华儿思会创建友爱公益日。每月的12号，哇唧唧哇与中华儿思会将共同发声，助力解决儿童困境，持续关注困境儿童健康、教育、安全及生活改善，为少年儿童在同一片蓝天下茁壮成长贡献我们的一份力量。12次方的陪伴，友爱一路同行。我是友爱传播官燕许佳，祝中华儿思会12岁生日快乐。